取你这个取好，一人取一块。嘿，哎耶，包干净。哦哟。少听的长进来了，过去，要躺在这头，各是各的，还有家。哇塞，这几个绳子太单着了，太过瘾了。做竹笋哦，一天要找那么长，这取不易，这个速度了，嘿。哎呀。脸上的水就不流了，应该去了，不等它圆过来了，还是要留点地来总吞下去。挨着3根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我们现在搬竹笋都没那么激情了，主要是太多了。第1年我们搬竹笋真的特别的兴奋，特别的激动，但是第2年呢就稍微没那么激动一点的了哈。现在更是了。主要是现在竹笋太多了。哎，今年这种嘛要挑个深。哎呦，宝贝，我们都取货，感觉吃厌烦了。宝宝心肠还好很，宝宝你剥得去，宝宝。高个上面去打上。这个点在行人天去，到处查去。还2米你不瞧，宝宝？就断了。绝对喽！哟，3大斤，68斤。爸，你就看这个好几根姜，你不这个缺了，多缺点。哦，还有2根缺的，对了。对的。这些都去。衣裳都给撞烂了，爸，2天给买起新的。这竹子都那种钉钉多得很。刺上。哦，什么？这竹子这个全是刺。哦，好多哦！今天这绳子还有点多，绳子舞啊，取不完的绳子。哎呀，那绳子多了，连口袋都装不好的。小根的还好些才装得满。你背兜都满了。哟，这还是个大款来。哎呦，馒头。馒头好吧，馒头。今天收获还是不错，馒头好吧。哎呦，要播到晚上。你看这啥过的？刚我心里过哈。没有。这个绳子做完是天也会好好的，好干净。今天绳子还是取的不算长的哈。不算长的，长的取点的，背多点绳子有的。终于剪完了。我吹起来天也快黑了，好。